各位，今天是我自己隔离满十天的日子，在出门前，以防万一，我还是来快筛一下。快筛是两条线，我要去做 PCR。经过了两天，我的 PCR 结果终于出来了。我的结果是阳性，没错。因为前阵子有接触到确诊者，所以我决定要在自己的房间里面隔离十天。我有一点咳嗽、感冒的症状，但是不用太担心，因为我有快筛阴性。除了快筛之外，我也有去做 PCR， 也是阴性。保险起见，我还是在自己的房间里面隔离。我非常的无聊。哦耶，晚餐时间！当然，这是我妈妈帮我准备的防疫晚餐。每天最期待的就是吃饭时候了。好赞！嗨，各位，我睡不着，已经很多天没有失眠了哎。现在2:18，然后看剧也看不下去，我不知道我想要干嘛。早安哟，戴上口罩，是因为我要去刷牙了。今天的午餐是昨天吃不完的肉，还有一些新炒的菜。吃完了。今天吃播暂停，该是运动的时候了。各位，今天是我自己隔离满十天的日子，那我今天其实该出门，在出门前，以防万一，我还是来快筛一下。紧张的时刻，我的喉咙也都好了，应该是感冒啦。好的，就让它在里面先缓缓哦，我的小鼻涕。快筛是两条线，我要去做 PCR。以前很难想象什么是跟病毒共存，直到我现在离病毒这么近。我现在在筛检站等待，刚刚是出示了快筛阳性剂才能走到这个等待区。我真的是很快就筛完了，就是他叫我的名字到筛完，这大概只花了不到30秒，只能等待结果出炉了。唉 ，Hello 各位，经过了两天，我的 PCR 结果终于出来了，我的结果是阳性，没错。那我想说，在这个疫情那么严峻的情况下，希望大家可以有更多的爱跟包容。我觉得在这么困难时期，更不应该有那种猎物的心态去揪出是谁传染给谁，谁把病毒带在外面。因为确诊并不是谁的问题，也不是谁的错，这就是遇到了一个意外。那既然事情遇到了，我们就是面对。我觉得大家也不用太恐慌。以我自己的例子来说，我出现的症状是第一天觉得喉咙干干的，但吃喉片就好多了。隔天开始喉咙变得痛，然后伴随来的是流鼻涕跟咳嗽。但因为那一天是我第一次测 PCR 的隔天，那时候结果出来是阴性，快筛也是阴性，
我那时候就没有想太多，觉得应该是感冒。那我吃了感冒药，症状有缓解很多，但就是剩下轻微的喉咙痛跟咳嗽，一直都好不了。那这就像一场得了很久的感冒。和我一样确诊的朋友不用太害怕，但也希望大家可以真的乖乖的待在家里，因为传染给别人会影响到的是他的工作、他的家庭。那既然我们得知自己确诊了，希望自己不要造成其他人的负担跟困扰。那希望我们都早日康复。